吗？真的是，太臭了，这个臭龙，你坐我车旁边干嘛？我问你，啊，美女，我误会了。哎，你别那个是这样子的，美女，一个车窗，你临走之前也没有把它摇下来。你车里面的话好像有贵重物品，我怕有些人把你偷了去，我在这里帮你看着呢。我跟你说，像你这样穷人、农村人就喜欢偷别人的钱，我来数一数。哎，没有，看少不少。我没有拿你的钱。什么说你？哎，你怎么回事啊你？你自己也把车门忘记关了？哎呀，忘记了嘛。你还是点一点吧，看看有没有数。对呀。大姐，这个不用点，我相信你。别扫了。你会不会说话你？大姐，实在不好意思，这个你拿去买水喝。哎，老公，不要给他，再给他，我跟你离婚。你真的不要，真的不要那个，大哥，我真的不要。我相信每个人看到这种情况都会选择这样做的，只是举手之劳而已啊。那个没啥事的话呢，我就先走了啊。赶紧走，臭死了。哎，你会不会说话你？啊？哎呀，老公怎么了嘛？你怎么老是帮着他说话呀？什么叫帮着他说话呀？今天要不是他的大姐的话，那这个钱被别人拿走怎么办？那我们损失可大了。那有可能他想拿呢。什么叫他想拿呀？不要被他的表面给。我只是好心帮你们看一下而已。现在我怎么发现你这个心怎么这么歹毒呢？哎呀，老公，这个臭农村人，我们能不能不要跟他再多说几句？我们上车吧，走吧。你会不会说话呀？哎，怎么张口闭口臭农村人？咱谁家往上手上的不是农村人啊？哎呀，那我们都是城里人嘛。你看我们买的衣服都在商场里买的。我当初娶你的时候你不是这样子的，你怎么现在变成这样子了？老公，我们走吧。你给我去车上面等着，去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姐，影响你们夫妻感情了。这个是我们不好意思，刚刚我老婆的做法我也看到了。这个呢，说实话我要感谢你，要不是你在这里跟我守着的话，我把这个钱被别人拿走，真的对我们损失可大了。所以说你们以后啊，外出的话一定要把这个车窗摇下来，贵重物品啊不要再放在车里面了啊。每个人赚钱都不容易的。这我知道了，实在谢谢你。那个我有事我就先走了哈。哎，等一下啊，要不这样子吧，你来这里买一瓶水喝吧。哎，真的不要，那个真的不要。不用。哎，大姐，我想问一下啊，你是做家政服务呢？我看你衣服上面刻着那个字。哦，我做那个10多年的家政服务了。哎，这样子的，你是不是家里面所有的什么电器啊、什么马桶啊、什么下水道堵了这些你都会弄是吧？哦，我们家政服务的就是这些啊。那这样子啊，你现在赶时间吧。哦，我今天的话单我都没接，就是为了给你看这个现金。这个实在不好意思，这样子你看，那刚好我家里面那个就是那个马桶旁边那个泛黄啊那些啊臭得很，不知道怎么解决，你帮我看一下吧，怎么处理？哦，这个问题好解决。那你家远吗？啊，就在这里楼上。哦，这边是吧？啊，对。那行，那你带路吧。那行，走吧。来，师傅，这里就是我家了。需要拖鞋吗？不用拖鞋，干嘛这么讲究啊？啊，那行，行，今天真的是非常谢谢你了，大哥。哎，这个只是举手之劳而已。哎，这样子的啊，就是我家那个马桶的话，先不搞了。首先把我这个冰箱给我修一下。冰箱，你这个冰箱有什么问题？这样子的，我这个冰箱就是最近结冰结的老厉害了，不知道怎么情况。啊，你持续多久了？有差不多3个月了。哦，那这样子吧，我先给你检查一下，看看好不好？帮我看一下吧。咱的话呢，线路是没有问题的，指示灯是正常亮着的。我来看一下啊。哎呦，保鲜里它都已经冻成这样子啦。对。蔬菜都已经冻坏了哈，看一下冷冻室。哎呦，那个下面那个鸡啊鸭那些都冻得拿不出来了。你冷冻室它都已经堵得严严实实了啊。我上次用那个螺丝刀还用那个锤子去敲了过后，不到10天又结成这个样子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这个冰箱结冰结块的这种问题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用那个铲子、锤子、螺丝刀去把里面的冰壳块上铲下来。一方面它有安全隐患，另外一方面它会减少咱们冰箱的一个使用寿命。那你最近发现这个冰箱的话，费用是不是特别高？哎，你别说也是，我上个月电费多交了差不多200块钱。哎，对。这什么原因造成的呀？而且这个冰箱还发热发烫，这个的话呢，压缩机一直轰隆隆响个不停。你发现了没有？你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觉得这个冰箱吵吗？这段时间噪音是很大，这个冰箱的。对，我分析出来了，这个问题其实也不大，也好解决。好解决？哎，对，这个就是里面的一个温控器坏了。那要换吗？啊，我跟你说一下啊，你要明白这个温控器坏了，为什么会导致那个结冰结块？因为温控器一坏，它会导致压缩机高负荷的去运转，就是24小时不停歇的一直在那个工作，哎，从而引发的那个蒸发机不断的结冰结块，一直往这个蒸发机里面的话呢传输那些冷气，
所以说你这个的话呢，你结冰结块解决不了根本问题，你铲了也没问题，也没有用的。怪不得我用锤子敲了几次还是结冰。对啊，你就算你这2天你铲过了，过2天它又是这样子的，堵得严严实实的了。那这方面帮我处理一下吧，看怎么处理。是这样子的啊，大哥，看你今天心地善良的份上，然后也帮助了我。我今天啊就是免费的，就是提供一个咱们内部行业用的一个秘密小武器。秘密小武器。如果说你换做别人过来上门给你看这个冰箱这个问题，他们肯定会让你更换主板呀、配件，杂七杂八的，一整套下来肯定要花个大几百块钱的。哦，意思是你不用跟我换什么配件就能修好了啊？当然。那这给我替我省了一大笔费用了耶。对。大哥，但是我这个秘密一旦分享出去，肯定会触碰很多商家的利益和蛋糕。对，你自己用的好的时候，你可以分享给你自己亲朋好友，让他们一起受益就行了。那行，那我就废话不多说了，直接给你上干货了啊！你花1个分钟时间去线下商超里买一个这个那个外用的一个温控器。哦，就外用的冰箱温控器。哎，使用方法是很简单的，即插即用，一看就会，直接给你操作吧，好不好？来，把家里冰箱的这个电源，你把它呢取下来，插到这个温控器上面，然后另外一端咱们连接电源，就这么简单方法啊。来，这个按钮它把它按亮，它有7个模式，春夏秋冬、速冻、节能、保鲜。那根据它季节变化来调整自己合适的一个模式啊。咱们目前是夏天，把箭头指到夏天那个位置，也可以把它放到节能这个位置。那用上咱们这个外用的一个温控器，你这个的话呢，冰箱呢就可以它呢就是不结冻不结块。意思用上这个后，用上它以后我的冰箱就不会出现结冰这种问题了。哎，对，而且啊那个压缩机也不会一整晚轰隆隆的一直工作个不停了啊。它不仅节能环保，而且就让你一整年下来还省一个大的彩电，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呀，可以呀，你这个。哎，对。师傅，你看，我妈那个房间那个冰箱跟我这个冰箱一样的，也老是结冰。你要不你再给我那边我妈那边给我放一个呗。那今天确实是不好意思了，今天你是最后一家。你看炎炎夏日，这个冰箱结冰结块，需求量非常大。这个也是。哎，我来回跑一趟也不合适啊。这样子的，你可以点我头像进我主页橱窗，那里面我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，你自己去拍就可以了。那好嘞，师傅，你看一下这个多少钱，到时候转给你。行，那你以后你家里面有什么问题都可以联系我，记得给我5星好评就可以了。行，好嘞。行，那我就先走了啊。来，我送你吧。